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小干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小干是牛若无牵过溪，屎就毋愿放。伊的意思是讲，牛若无看到溪水，就无愿意放屎放石。这个牛讲的是水牛。水牛的惯势是看到溪水的时阵，特别爱放屎石。若是无牵牛过溪，无看到溪水，伊会使性地毋愿放屎石。所以即句俗谚会当摕来形容一个人的个性足倔强，若无用一寡手段，想要叫伊做啥物代志，恐惊无遐尼简单。就亲像爱带牛去溪水边，伊才愿意放屎石共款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